2021年的下半年到去年上半年，我集中做了四五期的，说成都好的节目，所以很多朋友叫我陈吹啊，就是陈天吹啊。当然，我们也说做大哥这些啊，宏大的这些构想啊，那我想很多都实现了。那这个陈吹呢，现在这个情况，我们大家都看到，在房地产领域啊，包括说成都本身在中西部的魅力啊，双双应验啊，房地产的表现啊，大家可能都看到了大中型城市的表现啊，就是在三月份、四月份，二手房成交这一块啊，成都都超过了20000套。注意四月份的表现，一般的一二线城市可不好。而在产业方向上，它往整个西部甚至中部的辐射能力仍然在变强，跟我们之前分析的，在西部乃至于整个中西部啊，加上武汉这样中部的城市啊。成都的区位优势是越来越明显。我们看到中南半岛现在我们有高铁往这边延伸到腹地去了，然后我们看最近这两天，中亚跟我们中国的这个合作在不断的密切确立这么一个趋势，有峰会嘛。那对于西部的辐射能力，我们一年多前已经说了很多了，我们只是说现在西部本身的这个国境线在陆地上呢是极为漫长的，而这里很多边上的很多大城市它本身的辐射能力承接能力是比较有限的，就是这里的国际资源进来之后它不一定能够100%的很好的兜住，比如说昆明，比如说喀什、乌鲁木齐这样啊，在离这个边境比较靠近的这种大中城市的时候，就不像原来海权时代那么整个沿海把所有跟英美体系、美西方这种国际贸易秩序下的这种国际资源涌进来的时候全部兜住了，整个沿海长三角兜不住珠三角兜，珠三角兜不住长三角兜，再不济就是福建啊或者是山东啊兜住，那山东兜日韩的，对不对？所以说它就不能够往中西部走。换个角度讲，海权也好陆权也好兜不兜得住，这个角度看，上海跟深圳其实它作为一线城市它是非常年轻的啊，就上海开埠也就是100多年的时间，那深圳改革开放也就是40多岁，那原来是个小渔村啊。那我们的成都，1000多年前就是杜甫草堂啊，这个杜甫，包括李白啊，长期也是在这里生活的啊，他的老父亲啊，就是在这一代啊，他的家族就是这一代，这个方向是历史上也是很有这个优势的。还有一个最新最重大的优势，我们这集要重点补充的就是，这段时间这几个月淄博啊，非常火啊。当然，烧烤这是一个表面的形式。我前两天想到了一个比喻啊，就成都其实在城市治理上可以说是朝我们整个中国的城市丢出了一个二向箔啊，这是一个三体小说里面的一个词汇啊，就是降维打击这个词肯定会更加熟悉一点，就是把三维的世界变成二维化啊，让自己的优势凸显出来。淄博作为一个三线城市，在很多方面上，特别是城市基础设施建设传统的这种商业文明啊，西方带来的这些公司治理啊，包括三来一补这些传统的贸易，以至于后来很多科技型公司都不算有优势。那如果集中跟长珠三角的这些一二三线城市比，那就显得更加弱了。但是在创文创卫啊这些方面新型的这种城市治理模式上，那它展现出了非常独特的魅力啊，所以说这个降维打击这个词呢，我们再放到成都上来看也有这样的优势。成都的消费非常的厉害，但这个成都不是说跟淄博一模一样，而是说成都的商场啊，第三产业表现非常的好啊，是增速7.3%，比整个武汉要好得多。武汉是1900亿啊，在消费上面啊，那杭州是1600亿，那这些数据呢，比苏州也好，苏州是2200亿啊，成都是2300亿。这里其实有一些隐隐的联系，大家发现没有？深圳、上海为代表的长珠三角洲，这里很多的市民可能有超过1/4啊，甚至很多城市是超过1/3乃至于50%，它的户籍或者原户籍它不是在这个长珠三角洲的，它是有老家的，是吧？孔雀东南飞这些陆续过来的。这里有个问题，如果没有落户当地，像深圳落户并不容易，那么他会想着我这还得攒钱买房子啊，这下一代的教育，很多医疗教育资源还没有攒够啊。那另外一方面来讲，如果他落户了，
但是他原来有一个老家，你老家要不要建设？有的人还是想老家的房子是不是稍微修缮一下啊？父母还在老家，那这里都会抑制消费。在长期孔雀东南飞的时候，那么留下来的人他不会再想去其他地方，特别是现在这种社会环境下，越是不怎么样，那大家就越不会再想出来。那么就是说，有一分钱我在成都我挣了，我就会花掉，反正我没打算再出去了，我子子孙孙都在这。那这里很明显，未来是更加固定确定，不需要迁徙的，是吧？那这跟我们刚才说到的成都的历史跟上海深圳的历史它不一样，对吧？一个是新兴的，平均岁数不到开埠的这个，或者说开发的这个增量大爆发的这个岁月是不到100年的时间，而成都是超过千年啊，2000年的这么一个情况。从消费的角度讲，成都也是一个可以说是能够丢出一个二向箔啊，这跟原来这种我们增速第一产业第二产业为海外进行生产工业产品的这种发育角度是截然不同的。那这是不是就是说像降维打击一样啊？我们就套一下这个概念。好，那我们就做一下总结延伸，有很多数据我就不说了，比如说中西部很多像我们刚才提到的昆明包括拉萨呀特别是包括乌鲁木齐包括喀什，这里很多有钱一点的家庭会在成都买房子。那这种情况比西安，比在武汉比在其他的比如说四川省内，那就没办法竞争了，广元这些攀枝花都没办法竞争，包括重庆哇，这些都很难跟成都竞争。所以在人口的构成上面，其实这里我们的民族是更比中东部更加多姿多彩啊。那这跟中东部很多都是说英语的，是吧？说的这些方向是不一样的。那我们再延伸一下，我们前面有一个判断，就是在增速特别是增量这个角度来说，它是成都的这种增量是世界级的。就在未来人口经济，包括我们刚才还没提到军工这些方向我们就聊天没有准备那么充分就是这些方面一定是世界级的，就是全球排名增量。成都未来一定是前十名增量这个角度可以跟纽约、巴黎、东京、上海、北京、新加坡、香港这些是一样的增量。而从这个角度我们前面有做一个判断，就是成都特别是成渝加上重庆，那么在未来的时间或者现在就已经是中国经济的第三级。这跟很多人的判断说京津冀的这些发展是不是第三级这些方向，我们一早就做出了在说长珠三角洲在发育面临天花板的时候，我们就说了成渝才是真正的第三级当然我们这里没有重点在分析这个重庆的发育情况，但是我们可以预见这个重庆应该说在未来的时间没有办法彻底的跟成都竞争那成都为主重庆为辅的这些双子城发育模式是比较明显清晰的。而除了增量之外，我们从总量的角度来看，假以10年的时间未来的这种世界格局之下，包括国内经济发展的这种模式之下转型的这些变化之下第三产业增速的情况之下我想成都最终在某个时刻会成为真正从总量上来到世界前十就它可以比肩刚才我们说的一流的这些国际型城市。这个时间点可能就在20过10年之后，2035年或者2040年十来年的时间还有点要补充，在三次工业革命在英美的这种秩序下全球都市的人口没有超过3000万的，就核心城区2000万应该说现在是顶峰比如说上海真正算起来最核心的这几个区这些区也就是2000万不到，那纽约也就是算800多万人口，那像深圳是比较密集的，1000多万算是实打实的，是比较在它本身也小在中间。那像雅加达这样的也号称是世界级的排名前几，甚至说号称第一的这种，其实真正核心区块也就是2000万不到的人口。但是任何城市它增量在这种环境下它能够快速的成长，那么在中国的这个整个经济的加持发育下面整体我们当然是向好的，这一点是毫无疑问。那么我相信成都的人口
是可能扎扎实实的超过2000万，核心城区超过2000万，现在成都说是2100万啊，但是核心最中心区块我相信还不到啊，包括说我们要把农业人口除去的话，用这种标准来衡量的话，那上海还有这个农业人口呢啊，这瓜果飘香的这个比较偏远的地方，那成都我想在未来是有机会超过3000万的，不是说超过2000万，如果加上偏一点的这些地方，未来是有机会往4000万上冲的啊，这个当然是我们非常乐观的这个预计啊。所谓我们中国的加持，就是我们会结合陆权跟海权，或者我们有独立于英美，利用全球资源的方式，包括成都本身它辐射在整个亚欧板块的辐射能力，这些方方面面来考虑，是整个模式不一样，我们才能有这样乐观信心来估量这一切啊。这个短片我们差不多就聊这么多啊，这一年多以前我这吹的也很厉害，对吧？那很多朋友说，哎，你是不是拿了成都的好处啊？我这个粉丝才5位数，对吧？怎么可能拿了谁好处呢？啊，没人看得上涨，这个我是事实，根据事实为准绳，对吧？不能抛开事实不谈啊，我就是来还个愿啊，说一年半以前呢，这些方向预测是对的啊。好，那这个短片我们聊到这里。